请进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跟你讲，我平常真的是非常照顾我的牙齿，我三餐饭后都会刷牙用牙线。请问你是医生还是我是医生？你医生啊，但我牙齿我了解啊，你真的只要开个药给我就可以了。我们要检查一下才知道哦。请问你牙齿痛几天了，忍得住啊？还好啊，也没有很痛，我都……白先生，因为你今天是插队的，所以我只能紧急替你处理一下。插队又不是我要插的，我就说过我没有很严重的问题。那我拜托你去跟你姐解释好不好？我也乐得轻松。苹果，你帮他把外套放一下。好。哦，自己来就可以。嗯。来，请坐。白先生，请你快一点，我后面还有病。凶什么凶啊？跟我讲一下哦，不好意思。你在干嘛？我已经躺下了，可以检查了。要不张开？我已经张开了。如果帮忙一下。我先不好意思，等一下哦。有病就看，你让你家人担心你好过吗？啊！牙齿好痛呀！看我背舒服。白先生，你有看到这一根针吗？你想被他刺到吗？当然不想啊。那你就不要动，你刚刚那样很危险。我现在可以直接让你走啊。你牙继续痛，你姐继续担心你，我继续被你姐烦，对我们都没好处。不过就是看个牙。对吧？嘴巴张开。史先生，牙齿不痛了吧？嗯。情况是颞关节发。好，我们再约，再约。哎，不是，我突然。对，最近这边突然开始痛，但我找不到到底是哪一颗牙齿，我在想有没有可能真的是我胃部引起的问题。我刚刚都跟你说了，你是阻生智齿导致的牙龈发炎，你是听不懂还是怎么样？可是就是有可能啊。Crow Hexing， 哎，你要干嘛？快打针哦！这个是清洁消炎用的，嘴巴张开。今天就先这样，到时候在楼下帮你约个回诊。起来漱口一下。你现在左边后面的智齿是水平成长的，这边是牙齿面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就要动手术拔除。地震！苹果，把门打开。地震了！啊！
你压到我手了。不好意思。院长，你还好吗？你没事吧？你把他带到楼下。立正，立正，你们要怎样？白先生，这边。不好意思。回诊，你阻塞智齿导致牙龈发炎很严重。回还有什么话要说？你死不去，你的牙是我的，你可以要我的命。也得不到我的牙，张嘴！不要！啊！牙！有必要那么惊讶吗？哦，没事了，没事。等一下，什么？有东西，血龙。我是看在你姐的份上，会帮你处理好，不要担心。三天之后会诊。每一个医生在出事之前，都说自己技术很好。这是我们的赠品，送你当奖励。不用啦，我又不是小朋友，留给他们吧。相信我，不会有事的。嗯。我手机放在家里，我一定要去拿。在我这。来，给你，过来坐好。我就是怕。你们的牙都是我的，谁叫你们不好好刷牙？啊！虽然我们彼此互不认识，但今天有缘相聚于此，兄弟们，我们一定要撑住！啊，来，好，混下去！